想见而不能见，闭上眼，你的身影让我如此想念。相遇到的那一天，色彩如此鲜艳且温暖，不安和怯懦消失不见，你的温度让我勇敢，像个小动物一样蜷缩在你身边，且柔软。常常在想是什么让一切发生了改变，有备而来带着无限宠爱，准时到接住那颗想要长大的心，不再离开，一起面对平淡和波澜。Falling in love， 整个世界那么甜，去实现没有实现的诺言。Falling in love， 两颗心好勇敢，去跋涉最远的山和明天。Falling in love。张毅，小果，恭喜你呀！我找了个餐厅，给你弄了个庆功宴，你拿。不行，我妈说今天晚上大家都回来，要在家里庆功。没关系，那就取消了呗。反正餐厅是自己家开，等你什么时候拿了冠军，我给你摆一个大的。行。小欣然，哎，有没有等好久？那女生好漂亮，还行，挺准时的。她是东兴城的一个教练，叫林林，我哥的前女友吧。你哥？孟小冬的。都等着你呢，给你开纪念。我一直以为你哥是一个不食人间烟火的。我也是。小果，哦，熙然姐，来，琳琳，刚才就看到你了，你怎么没叫我？你走太快了。琳琳，这是敦错的女朋友英果。你好，我叫英果。啊，那个我们东兴城一会儿还有庆功宴，就先走了。哦，好，我等一下也回家。恭喜，恭喜啊！先走了，拜拜。你帮我拿呀。这气场，和你哥在一起，谁压谁呀？以前没跟他说过话，今天忽然觉得好喜欢。醒醒吧，走了。趁那个，来，给我，你喜欢他什么呀？好漂亮啊！哥，我今天看到琳琳了。知道了。她今天很漂亮。她一直很漂亮，训练了。进去吧，都等着你呢。哎，真的，我还是不去了。你想，我早就从这儿退出了，已经不是东兴城的人了。你们给我办庆功，是名不正言不顺。说什么呢？你爷爷是东兴城的人，这辈子你就都是这大门里的人。再说了，你刚得了公开赛的冠军，你进这大门，那是我们沾你光的。你可别说这种话，过去你打的比我好多了，就是退得太早。不早了，这一身伤病打不动了。行啦，还不下车？等我给你开门呢。
走吧，冠军大人。哎呀，欣然姐，热烈欢迎九球部的老前辈刘欣然老师，鼓掌！你没给小林子发个消息啊？有时差，他那边是半夜呢。真够麻烦的，谈个恋爱还要算时差。你呀，头一次谈恋爱就弄个高难度的跨国恋，图他什么？那我也不是故意的嘛。是不是图他弄？稍微得等一等啊，他爸爸还在一个重要会议上，他想回来给小果庆祝呢。你要是饿的话，我让阿姨先给你盛碗汤吧。哦，不饿，阿姨，没事的，这也没到平时吃饭的时间。那就好，小果啊，照顾好客人，妈妈去打个工作电话。我一和你妈说话我就紧张，生怕说错一个字儿。哎，你刚才那么怕干嘛？多大了，谈恋爱还不敢让爸妈知道？李一阳退役的那场比赛，是因为冲撞裁判被禁赛了半年。我妈呢，就是当年那场比赛的裁判组副组长。那他完蛋了。不对，是你们两个都完蛋了。你那么高兴干什么？啊，像你眼光好。烦人。盘子改了，明天改不行吗？明天还有明天的事情。上午要赶火车回去交代一下球房的事情，下午要回学校见一下导师，晚上约了我那边的房东见面。约房东干嘛呀？毕业了不就回国了吗？要再租1年。你工作定了，还在核心？有一些比赛在那边，正好球房也不太稳定，趁这1年时间打好基础，回国再开第2间。你回国还要开台球室啊？要做连锁。我还以为你要接手东兴城呢。你就不心动吗？我只是觉得江阳太辛苦了。不过，我志不在东兴城。我想开一间新式的台球房，按照我的思路，去培养下一代职业选手。那既然都打算回国了，干嘛还要多待1年啊？因为我要打比赛，赢奖金。打比赛？你说你要打比赛？对。我要打比赛。李晓，怎么永远不给人心理准备啊？大半夜，哭什么呀？我哪知道？我就是觉得，我从小跟你一块长大，我觉得你太不容易了。你小时候脾气倔，老师脾气不好，但凡你们谁要是愿意让一步的话，过去了。
都过去了。你睡了吗？还没有。我马上去俱乐部了，还有5分钟。要视频吗？你刚洗完澡吗？差不多。我想你了。只有啊。你这2天是不是没休息好啊？感觉你眼睛红红的。还行吧，挺好的。对了，我刚好有事儿想问你呢。马上就要毕业了，你的工作定在哪儿了？还没有彻底定呢。多想想也挺好，毕竟工作嘛是大事儿，对吧？好了，快去俱乐部吧。知道啦。我跟你说啊，我哥最近封闭训练去了，没有他在，俱乐部都可爱多了。好啦，那我去训练，你早点睡。想你。我也想你。拜拜。拜拜。哎，哥，怎么起来了？哦，我听见外面有动静，就以为你醒了。本来想让你帮我看下论文的，结果听见你跟我姐在打电话，就没好意思喊你。拿来吧，我看看。没事，哥，你去睡觉吧，这2天也没睡了。哎，过几天也就没空了，就现在看吧。你哥真的挺厉害的，这比你们之前那个地方好了很多。你把我叫过来，自己却一句话不说。
不会只是单纯的想请我喝一杯咖啡吧？我犯愁，感情出现问题了？没有，非常好，感情稳固着呢。那你这是干嘛呀？哎，你说你啊，现在排名是蹭蹭往上涨，事业呢也可以说是蒸蒸日上，找了个男朋友，人长得帅不说，学历又高，感情还稳固。你再看看我，万年单身党，你跟我比，你说你愁什么愁？他马上毕业了，这我知道啊，可是工作一直没定下来。以他的那个学历，找到一个工作应该是分分钟的事儿。哎呀，就是他一个大男人，对自己是肯定有规划的。哎，也是。你说我是不是有的时候太操心了？你是他的女朋友，你不操心谁操心啊？不过话说回来啊，找工作这种事情也是要看缘分和机遇的，有可能他还是在想自己未来的职业方向，又或者是人家现在面前已经摆好好几个了，正等着他去选呢，这都说不准的。哎，他比你大6岁，多活6年，他心里肯定有数。你说的也对。喂，师傅，啊，我们在3号门等你吧。OK， 好的。澳门的比赛我们确定不去了。新的比赛不计排名，让新人们练手就可以了。车到了吗？马上，我们就在这儿等就行。我们小东，我过去一下。我估计还有5分钟。找我什么事儿？没事不能找你啊。以咱俩的交情，你没事不会找我的。孟小冬，万年冰山捂不热的是吧？快说，什么事儿？林一阳准备报名这次的比赛了。看出来了，这小子才是你真爱。哪里的比赛？澳门。以他个人名义报。我知道了。帮我报名澳门的比赛。算了，不用。帮我订去澳门的机票和酒店，我要去看比赛。好，没问题。
老样子。今天很不一样啊。是啊，我也挺不习惯的。另的面，老样子。哎，好嘞。面试。差不多。可我听吴卫说，你早就有几个 offer 了，都不是很理想。这个是我最想要的。加油！练，慢用。谢了。喂，在练球吗？对啊，你那边不是半夜3点吗？怎么还没睡啊？我知道你在练球，本来不想打扰你的，但今天比较特殊，我想跟你说一两句。怎么了？有件事情，还是想跟你商量一下。半夜3点，你别吓我，你干嘛这么严肃？那等一下，等一下，我找个人少的地方。你说吧，我准备好了。我可能还是想打球。你是说，你想要付出？你先听我说完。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回过赛场了，环境不一样了，世界在变，赛场在变，对手也在变。我感觉我很有可能是在走一步烂棋。不会，只要你想，什么时候开始都不算晚呀。工作的话，我也已经找到不错的工作了，挺稳定的。重返赛场，变化太多了。要是打不出成绩，回来可能会很麻烦。林阳，你听我说，没有关系的。我特别高兴你能够回来继续打，真的，没有关系。
不管以后发生什么，你都还有我呀。你想，当初你追我的时候，还是一个穷学生，我也还什么都不是。我们一起再差，也不会比当初更差了，对吧？而且我现在积分排名已经世界第3了。你就算是再差，你也是世界第3的男朋友。你别笑，我是认真的。林阳，我就是你人生的退路。往前走吧，你身后有人。你看你又笑，我难得说句认真的话。还好不笑。快去练球吧，我这边也要开始忙了。你忙什么忙呀？你都半夜3点了还不睡觉，你得注意身体，知道吗？下次不许了啊！知道了。那我训练了。His resume is quite simple. He has not participated in any international competition, has no points or rankings. Hello, you never were so fond of memories. Competition begins. It takes forever just to find a love, to live a life under the starlight. So would you say it back? Dive in the direction of us and let the starlight out and shine. It's just you and me. There's nothing our fate can't do. So find a way to find our love. Love is shine. We might have made a few mistakes, but love is shine. The only way to find ourselves through love is shine. No matter how the snow is falling. So this new player is the biggest surprise of the year. No one knows his background or who his coach is. Surprisingly, Lin Young made it all the way to the finals. So for those veteran players who did not sign up for this year's game, I'm not sure if they will regret or feel lucky to miss out on such an opponent. Dive in the direction of us and let the starlight out and shine. It's just you and me. There's nothing our fate can't do. So find a way to find our love. Congratulations to the champion in Macau, China, Lin Young from China. We might have made a few mistakes, but love is shine. The only way to find ourselves through love is shine. No matter how the snow is falling.
这么巧？谁给你卖的消息啊？显而易见。我上楼放个奖杯，请你吃个饭啊。你奖金也没多少钱，还是我请你吧。本来也没准备请你吃贵的，而且12点前必须得吃完，要赶飞机。不能改签吗？特价机票，改不了。本来之前对于你追我妹这件事情，我是抱有怀疑态度的。但是现在，此刻改观了。怎么？就因为我拿了冠军吗？我们家最不缺的就是冠军。是因为你节俭，会过日子。楼下等你。你干什么？我刚跟教练聊天才知道一件事儿，你竟然都没告诉我。小果，咱俩关系这么好，你也太不够意思了吧？什么？你男朋友复出了呀，而且刚复出就得了澳门预选赛的冠军。你在哪儿？我在公寓呢。你没在澳门？回来了，在补觉呢。我忘了有时差了。没关系，起来了。你去澳门比赛为什么不告诉我呀？不是问了吗？你问我的那个时候，在澳门。对。在比赛前套我话是吧？知道你在训练，本来不想打给你的，后来坐在休息室里，忽然想找个人说话，就只想到你。紧张呀？对，紧张。你小时候没有吗？就是以前比赛的时候。没有，可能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吧，就觉得自己一定会赢，只是一站预选赛的冠军。但这是一个好的开始。对，我真的特别开心。哎呀，那你还是先补觉吧，我不跟你说了。好，挂了。深呼吸，安静，这一刻凝神倾听，背后整个宇宙都在窃窃私语，纷纷为我加油，我要赢。沉住气，清醒，这一场剧中入侵，身边每个眼神都是默默赞许，短短一句加油，你能行。
你能信？过去的我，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像每一颗流星陨流的夜空，终于迎来了心动。看着你的目光，心甘情愿被点亮。过去的我，生命里每一天都在等待这一刻，像每一颗流星陨流的夜空，终于迎来了心动。看着你的目光，心甘情愿被点亮。未来的我，生命里每一天都会延续这一刻，像被一朵云燃尽的天空，终于告别了心中，打破光亮去绽放。小果儿，我拿到职业赛资格了。可惜了。Free beer for everyone. Hey! Free beer. Gritos. Free beer. You win and you lose, but you can't be champion every match, all right? All beers on me tonight. Cheer up. No, I need to catch up Len. So this time, on me, all right? Everyone, all beers on Lin tonight. Yes! Wait, where are you going? You just finished a match. It's her birthday tomorrow. Oh, say happy birthday for me, please. I will. See ya. Bye. Bye. Thanks, Rick. Bye. 你要吃了吗？还有哪儿不舒服吗？我吃完药了，我一会儿就准备睡了。我一会儿要是睡着了，你就直接挂了吧。再陪你说会儿话。你不用太担心。我过去没认识你的时候，不还是生病吃药吗？就是好想你。只会好啦，听你声音很累了，感冒了就让嗓子多休息会儿，好吗？我舍不得挂。明天打给你。好吧。那我睡觉了。晚安。晚安。外婆，茶给你放。蛋糕来了喽！哎，妈帮我。哎，来，我来。主播，
们果果生日快乐！外婆啊，我接着给你讲啊，就是郝威是做的那个。好漂亮！好好好。哎呀，真是个不错的孩子。你帮把盒子拿来。你有福气。你们俩合住一个公寓啊？对啊，杨哥还是个学霸呢。我有时候论文不会写，都得靠杨哥。而且我们能住到这么便宜又这么方便的房子，多亏了杨哥跟房东美安解决，是吧，姐？对对。妈，你帮我弄，哎，我来接。我接个电话。喂。生日快乐啊！那个，我现在在家呢，人有点多，不太方便跟你说，我晚点打给你行不行？给你发个地址，等方便了见一面。啊？你在国内吗？你在哪儿呢？你快点给我发个定位。好，马上。快点快点，我现在就过去。那个，我有点事儿，得出去一趟。怎么要出去啊？对，我大学同学帮我组了个局，要帮我过生日。去吧，难得一去。哎，带个蛋糕去吧。不了，你们吃吧。我们果果人缘真好，同学都记得生日呢。我走了。哎，你不是感冒吗？怎么穿裙子了？这不是要去见人吗？穿裙子好看呀。你要走啊，哥？去车里拿个东西。果果玩得开心啊！哎，好，小姨，我走了，外婆。生日快乐！好，蛋糕我给你吃了。啊，你吃吧吃吧，给我留一口就行。走了，拜拜。某人回来了。你听见我打电话了？从你的神态猜出来的，他10几个小时前刚输了比赛。我也看到了。他大大小小比赛都报名，完全不挑，这样身体吃不消的。等见到了，你旁敲侧击提醒他，身体要紧。没想到你这么看重他。当然，我等他回来很久了，一个难得的好对手。去吧。浪费一个冬天，涂鸦属于我们的假期，去山上看云，去海边散步，追着日出日落，挥霍一段时光，留住属于人生的一季，在风里唤你，在梦里回忆，对着玻璃呼吸。我知道